15个大亿了，千算万算没算到你会选在这个时候去见夏金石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看来还真是逃不出你的手掌心。他怎么你了？你跟他动手了？没事。你回答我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我真没事。你别着急，该跟你说的，我自然会跟你说。我是为你好。你知道你刚刚要是被御林军抓住，会是什么后果吗？摘下斜阳做我的心脏，对着天地做我的翅膀。若命运不忍，你知道吗？我已经做好准备了，哪怕是要破坏涟漪，我也要冲进去救你。绝佳风你与烽烟长啸。做噩梦了。出了这么多汗，我去帮你把蜡烛点起来。别，不必麻烦了。有了光，什么魑魅魍魉都会烟消云散的。你是在红叶里寻觅着你，哪怕满目疮痍，笑意摇曳，逆光中的暖阳寻万里，让岁月真爱更经年，只求朝夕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怕你做噩梦。你不问我梦见什么了？猜得到。那些梦一点都不可怕，那里面我看不见颜色，所以我知道那一定是梦。我记得我当时是从夏青石那里出来。你大概是太累了。你从夏金石那儿一出来，就倒头睡着了。睡着了？可不是，还真是不挑地方，大街上都能睡着。当时可把他们吓坏了，但我说没事，应该是你太累了吧。就是太累了。天还没亮，你继续睡会儿，我在门口守着，你大可以安心的睡。这些蜡烛我都给你留着。不必了，我现在没事了，你也赶紧回去休息吧。风随哥，谢谢你。
谁让你刺激他了？那些都是寻常治癔症的法子。他头有外伤，颅内有淤堵，一旦受到刺激或者情绪失控，就会导致他淤堵之处如洪水决堤。他之所以做噩梦，就是因为他受到了过度的刺激。你要想让他平平安安的活下去，就远离那些是是非非。你要带我去哪儿啊？怎么，我还能害你不成？你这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啊？是什么药，也总归不会是毒药吧？你不说清楚，我就不去。哎，昨夜起了风，我看今日乌云蔽日，担心一会儿下雨把药田给泡坏了，就想去看看。这一路上太长了，想找个人说说话而已嘛。堂堂肃杀大皇子，竟然还有种田这等闲情逸致啊！巧了，正好我也想去看看。这，你接下来如何打算啊？什么打算？既离开了夏静时，你便不再是锦绣女将，而我给你府中侍妾的身份又显得太过轻佻。你有没有想过投靠我？投靠你，有什么好处？好处？正式成为我的人，以后无论发生什么，都有我护着你，你定能安然无恙。我知道，你是想打听夏静时到底跟我说了什么。你大可以直言不讳，不必绕弯子。那日在营帐中与夏静时见面的是一个戴面具的人，夏静时叫他孟俊然。无论我如何逼问，夏静时也不肯说出他的身份。之前的平陵一战，他们的计划是将你引入城内，以数十万百姓为盾，将你的凤子营坑杀殆尽。以百姓为盾？你若当时攻破镇南关，攻入了平陵城，你会屠杀百姓吗？当然不会。那若是百姓之中混入了弓弩手，要置你于死地呢？在分不清敌人和百姓的情况下，你又会怎么做？只能都杀了。如此，你便成了屠杀平陵城数十万百姓的真凶。即便你侥幸不死，回到肃杀之后，便会声名狼藉，你就成了所有人眼中的杀人狂魔。好计策啊！看来若非当日我中了你那一箭，我才真是死无葬身之地了。也算是因祸得福吧。对了，多谢你送我的金丝软甲，护了我一命。可是你自己为何不用？我的本事用不着传。嗯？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我这么狂妄，遇到你不还是吃瘪了？我可没这么想，是你这么说的。因祸得福嘛。去。这是谁家呀？是我家。倒是和我在镇南关的家挺像的，看样子你也住不惯大宅子。那是我母后的簪子。你说的
是肃杀的那位前皇后。这里是我母亲的私宅。她年轻的时候，经常领兵南征北战，每次打完仗回来不想回宫的时候，都会来到这里住上一段日子，好躲开那些约束。想不到肃杀先皇后是如此性情中人。我母亲一直向往自由洒脱的日子，要不是为了我父皇，她是绝不会将自己置身于皇城的围墙之中。那，你也在这儿？谁要抓你？为何杀你？这两个问题你已经有答案了。按照我们之前的约定，我们的合作也该到此为止了。我说过，你如果想走，我绝不强留。你带我到这儿来，就是为了跟我说这些？是。也不是。那到底是什么？别支支吾吾的，有话直说。夏静时他不管是什么计划，他都只是针对于肃杀，针对于我，与你没有关系。你如果愿意，我可以找一处好山好水之地供你生活，你把那几个孩子也带上。你不打算让我帮你找出那个戴面具的人了？没有你，我也有办法找到他。凤随哥，今天的你倒让我觉得有些陌生了。你突然关心起我来，让我有些害怕。你是有什么目的？我能有什么目的啊？不管你有什么目的，肯定没安好心。凤随哥，从你把我抓回来那天起，我就想告诉你，尽管你占尽天时地利，看似胜券在握，但是你终究是斗不过我的。为什么？
大的鱼啊！摘下斜阳做我的心脏，对着天地做我的翅膀。若命运不仁，也莫怪我轻狂。以为此生如孤帆流浪，却恰逢你与烽烟长相。仿若一他之所以做噩梦，就是因为他受到了过度的刺激。你要想让他平平安安的活下去，就远离那些是是非非。油光沾尽沙场，为了被谁安放？曾锐不可当，今却被你牵肠，朝思暮想。殿下，找到寻香了，陆柯在盯着。知道了，待他醒来，送他回府，务必要小心些。是。你打算杀人的时候，想过自己的女儿吗？你是打算束手就擒，还是要让我拿了你全家上下来陪你？这是。殿下，这荀家是皇后的远亲，咱这样是不是有点太张扬了？傅义孝是我凤随哥的人，我要让整个玉京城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，谁敢打他的主意，我就杀谁。臣前来，是有要事要与陛下禀告。近来居然有人敢行刺我府中之人，如今此人已经抓到了，就在殿外。莫非刑部、大理寺都关门了？有人行刺你，只管找他们去，把刺客带到宫里来，算什么？皆因此人身份特殊，臣无权处置，还请陛下评判。陆柯，跪下！陛下饶命！陛下饶命！这是荀家那孩子？是。陛下对皇后娘娘家的亲戚记得很清楚。你的意思是，
此人行刺你府上的人与皇后有关。陛下圣明，一切是非曲直，但凭陛下决断。这里有你说的线索？当然没有。你是故意骗我过来的？平陵城有一个子安湖，我以前心情不好，有烦心事儿的时候呢，除了去练剑，就找一条船，躺在船上，任由这船在水面上飘呀飘，飘着飘着，烦心事儿就都飘走了。你想起以前的事情了？断断续续想起不少。愣着干什么？快过来啊！今天的事我都听说了，你父皇真让人取代了你祭祖的位置。那些我根本不在乎。其实你更在意你母亲的死，对吗？你母亲是怎么离开的？你若不想说，可以不说。15年前，庄慎父女抓了几个锦绣细作，这些人居然招供说我母后也是锦绣细作。这时他的贴身宫女也站出来指证他，说他曾经私下暗会锦绣人，所有证据都指向了他。这是皇后娘娘的信。是，这确是皇后娘娘通敌的信件。后来我母后离世，那几名锦绣细作在牢中自尽，她的贴身宫女没过多久也病死了。是庄慎和庄后动的手脚。他们很谨慎，把所有证据都销毁了。可我知道，一定就是他们。你说是，那便是了。虽然我现在的手伤还未彻底痊愈，但是50步之内仍然可以剑无虚发。若你需要，我可以替你取庄慎他们父女的性命来。你若现在杀了他们，我母后就无法沉冤昭雪了。那你之前说你身边的伴读、老嬷嬷等，他们都利用你的信任想要害你，这跟庄氏父女应该也脱不了干系吧？是啊，他们想要斩草除根，但我岂会如了他们的愿？我14岁时偷偷离开皇宫，隐姓埋名加入军队。那几年还真是所有人都以为我死了。以后我护着你，保证谁也不能伤你。雨纷纷，旧梦灼烧心痕，暮沉沦，念你掌心余温伴黄昏，深爱怎么了？这么看着我干嘛？还是第一次有人跟我说要护着我。之前你也是因为我才和你父皇闹掰的，我可不喜欢欠人家的。以后只要我在你府上1日，就由我来负责保护。爹，还在看文书啊？您都已经回到玉京城了，何必操心那些军务？还真以为自己身体正值壮年，您那药渣身子不要了。爹早就跟你说过了，军中事情无论大小，必须要做到今日之事今日毕，不然的话，这边关安危出现了问题，爹怎么对得起陛下这么多年来对
对我的信任和依赖啊。陛下要真依赖你，才不会派您去西北。臭小子，瞎嘀咕什么呢？啊！我是替您不值。想当年您跟陛下一起打仗，落下一身伤兵，陛下明明知道，为何还要将您派往那个西北苦寒之地啊？哪次回来您不得躺个10天半个月的？要我说，您还不如早点告老致仕。哼，你懂什么？咱们为人臣子的，就要做到战死边关，马革裹尸，这样才对得起陛下给了咱们这些高官厚禄啊！是。今日爹进宫面圣，陛下跟我说啊，问我想不想调回京城来。真的？爹拒绝了。就像你说的，这西北边关乃是苦寒之地，这朝中的大臣没人想去驻守。可正因为如此，爹就要留在西北边关，这样才能够为陛下分忧啊。是爹，您说的都对。还有啊，陛下跟我说了，要好好的磨练磨练你，要趁着这次公主大婚的时机，暂时把御林军统帅的职位交给你，让你负责京城的治安。统领御林军？爹，您不会答应了吧？哼。今天是什么日子啊？怎么这么多人放河灯啊？公主大婚，百姓们都想沾沾皇室的喜气，所以在这儿放河灯祈福。那你有什么心愿？说出来，我可以帮你实现。愿身侧相伴之人白头偕老，此生平安喜乐。我的心愿和这上面写的一样。是什么？反正就是对你的心愿。到底什么心愿嘛？我看看。这么小气还不给看？我的心愿就是。是什么？我的心愿就是希望你能够平安喜乐。仅此而已。平安喜乐，难道不是最重要的吗？是很重要。那你呢？你有什么心愿？我的心愿跟你一样。那河灯上的也是我的心愿。你是说？愿你平安喜乐。仅此而已。对啊，刚才你不是说了吗？平安才是最重要的。不是你，没什么。凤随哥，你听好了，以后再遇到什么不痛快的事情，不要一个人躲在那个阴暗的祠堂里，听见没有？知道了。途经灯上，一瞬因你一笑而语，花香四方。这2日我已经不做噩梦了，不用再摆这些鲜花了。我只是摆些花束，熏熏屋子罢了。有闲钱买花熏屋子，倒不如留着改善改善你府上的伙食。每日清汤寡水的，也不像是一个大皇子。军饷紧张，只能从本皇子这儿扣了。你想吃什么？我让厨房给你做。不用麻烦，我可没有那么娇气。
殿下，殿下，宫里边派人传来消息了，今日二皇子在朝前为殿下说话，差点惹怒了陛下。后来是一众老臣劝说，他才接受了压线之职。待日后程阳知晓我与他母后和祖父之间的仇怨，他又会如何想呢？别想那么多，凡事都不可能十全十美，只要问心无愧就好了。对了，我突然想起来一些关于孟俊然的线索。在坠崖之前，我曾听他说给夏敬时运送了一批白银。你答应的那批军饷，什么时候才能送到？昨日10万两白银已经由荣通镖局负责押送上来，而押送这批白银的是玉京城的荣通镖局。这镖局我知道，他这镖局他什么镖都敢接，在玉京城名气还不小呢。去查一查，看看是谁通过荣通镖局给夏敬时送镖。是。王爷，凤随哥明日会去参加祭祖大典，我会借此机会与无影见上，设法通知无影，不要被任何人发现。是。殿下，您看这个，我计算着时间打听了一下，一笑姑娘坠崖之前，确实有人找过荣通镖局，说是押送一批货物到锦绣的平陵城，就是这女的。我根据东家的描绘找人画了这个画像。就是时间太久了，这东家只记个大概。说是这女的好像出手还挺大方的，只是不让人打探她的身份啊。说到了平陵城之后，自然有人接收货物。这女子定跟那孟俊然有关系。多派些人手，但凡跟这个画像有一分相像的，都给我查一遍。是。殿下，小侯爷来了。他怎么来了？我怎么就不能来了？我是不想来的，但我听我爹说你倒了霉，所以来看看你。我怎么不知道？你家老侯爷还能指使得动你？想我了就直说，还拿你家老侯爷当遮掩。昨晚本打算陪你喝一顿，可临出门前突然得知陛下要我当什么御林军统领，当时就不想见你们这些朝堂中人，还害得我一整晚都没睡个安稳觉。这不要我命吗？陛下，陛下为何突然让你统领御林军？那谁知道？说是磨练我，但你知道你爹，他嘴里说的跟心里想的能一样吗？比起当官，我更喜欢和府里的美人游山玩水。本想着趁着圣旨还没下来，就赶紧远走高飞。可又一想，我若是当了御林军统领，肯定能帮助你。你可别为我想啊！我知道你最讨厌被人束缚。你可别，你在朝中本就没什么势力，如今陛下又让二皇子在祭祀大典上取代了你，我怎么能把你丢下自己去逍遥？你俩这么你侬我侬的，不如早点去拜堂成亲吧。你吃醋了。你肯定是吃醋了。哎，这画像上的美人是你画的她？我画她？无需遮掩，你画的就是我。画我怎么了？是，我是画了你。怎么样？还喜欢吗？当然喜欢了，夫君亲自为我作画，喜欢的不得了。我真是受够了，我得去洗洗眼睛。走了，别错。在玉京城中，无论是官宦世家还是歌舞画坊，里面的女子他都认识一大半。有他帮忙，我们可以事半功倍。你方才为何不让我跟他说？我只是觉得，此事越少人知道越好。我对他没有敌意，
但是我每次见到他都会觉得不舒服，也说不上来为什么。你莫非是真的对他吃醋了？好了，来，以后这些机密之事，只有我们2人知道，我谁也不说，这样可以吗？你和小侯爷看起来关系很好，从未见过你如此待人。你们俩为何这么好？我和他有过命的交情。小时候我们俩随老侯爷去边关视察，突然遇到了刺客袭击，多亏了他和老侯爷，我才捡回了一条命。怪不得你如此信任他。这家伙应当算是我最好的兄弟了。我们俩之间能为了彼此连命都可以不要。不错。今日是本世子第1天上任，你们给我听好了，这所有进出的人都得给我仔细核查再核查，尤其是那个镇南王，但凡他出这个门，你们就都给我看紧点，好好监视他，保护好他的安危，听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散。本世子可不想晒黑了。大人，大人，不好了！怎么不好了？这不挺好的吗？难不成镇南王还能不见了？镇南王确实不见了。对不起啊，哥，我不该替你去做压线的。你说什么呢？皇兄没有不悦，看到你长大了、懂事了，皇兄心里高兴。更何况你为了我不惜去触怒陛下，那就证明皇兄在你心里还是挺重要的。那当然。那咱们兄弟俩谁去压线不都一样吗？我就是怕那些大臣还有那些百姓们在背后议论皇兄。那就让他们议论，你又没做错什么。你不必感到愧疚。你小子最近是不是又长高了？好像是长高不少啊。随哥，你怎么来了？趁侍卫换班，夏进士从后门溜了。吴影拜见尊上。在敌国，凡事都要谨慎行事，一不留神就会死无葬身之地。你前夫至今都未被肃杀察觉分毫，做得不错。谢尊上。等大婚之后，我会想办法离开玉京。我不在此地时，就由你带人和肃杀进行配合。拿着这个，去五方后巷解脱。尊上，我等为何要为那肃杀人卖命？属下失言了。情况就是这么个情况，看个人都看不出，如若世子怪罪下来，挨个连罚。还有你们，我第1天上任让我没面子，还有你。
回来了。你去哪儿了？本王去哪，用不着跟你汇报。你方才见了何人？府上憋闷，出去走走。但我来肃杀是为了和亲的，不是为质。大皇子好像没有资格限制我的自由。我是在关心你，万一你一不留神，死在了外面哪条街上，可就不好了。你威胁我？威胁你怎么了？